坟地钱。但是这都是笑谈，还是希望咱们的投资啊能够真实的去改善非洲人民的生存状态，是吧？他好我也好，大家都能活得起也能死得起吧。广告之后见。欢迎回到青青百老汇。前天啊，我的那个香港电话接到了一个来电，显示号码还是来自内地的广州，13924971181，我公布他的号码，是个说广东话的人，我也广东话跟他对话，虽然说的不好吧，反正一接那边特别热情啊，戴楼啊，可好啊，我说我好啊，你谁呀、啊？那边就开始了，美吧，这么快就不记得兄弟的了啊？你在大陆有多少朋友吧？我心想，哥们儿的朋友都在大陆啊，明白了，这个骗钱忽悠的。你知道当时我那个心情吗？老开心了，哇塞！写这稿子，憋稿都憋得快前列腺炎了啊！可算来个陪我聊天说话的啊！爱你啊！啊，你系咪阿华？哎呀，哎呀，你在大陆才有这么几个朋友吗？哎呀，阿娃，欠你那3万块钱，好吧？你什么时候有空下来香港一趟啊？我现在在大富豪看场子，哥把钱给你，再带你去玩玩。哎呀，那怎么合适呢？有什么不合适的啊？这个上个月啊，我是真没时间，是不是？你妈妈出殡，我这去不了啊。这样你过来，我把礼金一起给了你。不用，多在大楼啊，多在。哎呀，以前你妈在大富豪那会儿多红啊，是不是？现在那些真不行，是不是？3天60万，算屁呀！她挂了。其实后边呢，我还准备了多位的妇科、男科、脑科专家，要给她介绍给他们家人去调养身体呢。我希望这位阿娃啊，在遭受了这次沉重的打击之后呢，能够痛定思痛，重新做人啊。这周呢，还有一个人竟然欺骗了全世界人民的感情，他就是朝鲜的金正恩啊。早前金将军就发布消息了，说我们的无水端啊、飞毛腿都已经准备好了，10号，就在10号，就让你们看看我们宇宙最强国的威力。于是呢，10号这一天，我一直在向北眺望啊，我看啊看，数遍了繁星点点，看腻了云卷云舒，飞过了超人、蝙蝠侠、钢铁侠、至尊宝，却始终没有等到你的导弹。我怎么忘了？只有熟悉中文的人才能懂你。我啥时候说过导弹呢？啊，我说的是导弹哟。但是如果你把金将军想成了一个小玩闹，那你就太天真了。最近有消息说呢，朝鲜要向韩国宣战的这个消息正在大大的刺激着朝鲜的旅游业。目前欧洲前往朝鲜的机票直线飙升，卖得特别好。知道为什么各国使节在得到警告之后不肯撤出朝鲜了吗？啊，朝鲜的水平再怂，那导弹也不至于打到自己家呀。啊，在扩大外汇创收方面，我们输了。但同时我也给朝鲜算了一笔账啊，朝鲜每年没有粮食吃饭的人数大概在600万人以上，需要粮食是70万吨。而从2000年开始朝鲜建设东仓里实验场到现在，朝鲜用于远程导弹以及核武器研发实验的开支大概已经是高达了30多亿美元，大概可以买508万吨的大米。那这些可以让600万人7年吃上饱饭呢。第一反应你会怎么样？那朝鲜怎么这样啊？请注意了啊，买粮食够他们吃7年，对不对？而从2000年开始花这30亿，到现在已经13年了，他们都还活着。如果30亿都换了粮食，6年前这600万人就已经饿死了。金家是比袁隆平还要伟大的粮食专家。
凭空捞钱的本事呢，也不是小金一家独有的。上星期咱们介绍了奥巴马先生在推广美国货的时候，后背景采用的是写着汉字的中国机械。这个重工的董事长就说了啊，感谢上周奥巴马总统在美国制造这样重要的演讲中啊，为中国企业做广告啊，啊，这是我们企业的骄傲啊，啊，为此我准备了$3000万，给您作为一次性的代言费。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欢迎和您洽谈一下年度合作的相关事宜啊。这时候呢，我还遇见一些骗子，叫专家。OK， 其实我们每周都遇上这批骗子，好吧？啊，他们说呢，板蓝根防 H7N9， 这不科学呀。本专家负责任地告诉各位，板蓝根一定要和碘盐以1:50的比例混合，再用300毫升的双黄连去送服，最后呢，嚼两块我的益达才可以达到疗效的。后来呢，又有专家说了，这我吓着了。他说，根据患病及死亡的病人进行分析，成年吸烟男性患病的几率最大。吓死我了这个事儿，所以成年我也没办法啊，吸烟一时半会儿改不了啊。所以这几天呢，我一直在变性方面下一些功夫。啊，还有本周英国前首相撒切尔夫人去世了，全球都为这位伟大的政治家的离去感到惋惜，当然除了英国人。啊，据说当年撒切尔夫人当政的时候，英国流行一个笑话，一个女孩问男孩啊，你长大了以后想做什么呀？男孩说，当首相。女孩特别吃惊，哦，男人也可以当首相吗？足以见证当年撒切尔的强势地位啊。现在国际上是一面倒的赞他，英国国内呢是骂的不少，就叫切肤之痛。尤其是英国的球迷们，当年为了严惩足球流氓，英国的球队被禁赛5年。其实作为一个中国人呢，我很难理解那帮英国人为此有什么可气愤的。我觉得没有了国家队是一件很养神的事情啊。后来呢，一个在成都工作的英国人给我解释过这个事儿，他说，想知道我们当时的反应吗？你试着在成都禁止打麻将，你就可以见到了。其实这个撒切尔树敌太多啊，自然会有一些恐惧感，而且作为政要，随身总会带一些秘密武器。据说英女王随身的包里会带着一个女士的左轮手枪，而怕毁容的撒切尔带的是金疮药。那这个礼拜最想给自己毁容的叫普京。哇，好生动的表情。对，我估计普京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冲我扑过来干什么？你身上写的是英文呢，我是俄国人呢。所以呢，我就说这个外国女的呀，真不能找，脱了衣服都是为了冲向敌人。中国姑娘就算得很清楚，不穿衣服都是冲着亲人的。西安的千年古寺，内脏有玄奘法师灵骨的兴耀寺，最近传出了将面临大面积的拆迁，据说是为了丝绸之路联合申遗的需要。起初看这个新闻呢，真没什么太大的注意，因为反正唐僧肉也没有了嘛。但是后来一查，我发现除了唐僧以外，还有一位高僧葬于寺内，唐僧的爱徒窥基大师。这是法号来的，好吧，不要笑。OK， 窥基大师正是尉迟恭的侄子，也就是说，玄奘大师是我祖宗的侄子的老师。那这事儿我得管呀！啊，这是挖我们家祖坟呐，大事儿啊，对吧？你们说，啊，这个补偿款给多少吧？啊？师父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却跟了别的师父，调皮啊，悟空。4月8号的上午啊，西安工业大学附中一名高二的男生在国旗下的演讲当中表白，我就是喜欢他，要对他的未来负责。台下掌声雷动啊，据说这个孩子差点劝退，然后回家各种自我反省。看到这个新闻呢，我想说，这么多年了，国旗下的演讲这个传统项目居然还存在，这是假大空讲话的基本训练平台啊！啊，
这么多年了，头一回有个孩子说了一句真话就被双规了。当然了，我个人认为在那种场合做这种事儿其实是有些不妥的，因为你选择进入了这所学校就代表你要遵守校规里的所有内容。就像你下载个软件，比方说 iTunes，你要确认遵守几百页的一个相关协议啊，其实就是打个勾嘛。我估计没有人会真的看完它，是不是？你看完过吗？据说写他的律师都没有看完过，都是从微软复制粘贴过来的。OK， 扯远了啊，扯远。你入学，你领了这个通知书，就算你认可了要去遵守校规，我相信中学的校规里边一定有不许早恋这一项。那在这一步，你就已经违反了契约。接受相应的处罚是应该的，中国人的契约精神的确是太淡薄了。同时我还要表达，兄弟甭想那么多，多年之后这事儿一定是你记忆中最美好的片段之一，哥佩服你。咱们下周见。人生它就像一出音乐剧，贫富贵贱各行各业都是角色之一，有人平淡，有人离奇，关键闪亮登场以后你还没法NG。